今天涛哥给他带来的是美国恐怖电影《躯壳》。故事开始1995年，四个登山爱好者熊大、熊二和真真爱来到了不丹登山旅行。这次他们并没有选择常规的线路，而是来到了当地人所说的禁地。他们在穿过一座吊桥时，吊桥下的铃铛被晃得叮当作响，而这声音似乎像一种催眠的音乐一般，让人后背发凉。不过年轻人们并没有在意这些细节，熊大率先就走了过去。接着熊大听到了一种风笛的声音，而其他人却并没有听见。熊大就像被勾了魂一样，循着声音往前走去，竟然直勾勾地跳下了悬崖。大家赶忙冲过去施救，熊二挂上登山锁，下降到了深沟的底部，发现熊大安然无恙地在沟里面打坐，而在他的对面还有一具长着八条胳膊的骷髅。而这诡异的场景让熊二惊呆了。熊二想过去扶起熊大，但熊大却面无表情，小声地对他说，不要碰我，不然你会死的。熊二迟疑了一下，觉得不能见死不救，就将熊大抱了起来，而熊大竟然绝望地哭了。接着大家扛着熊大原路返回，在过了吊桥不远处的山谷里发现了一座小木屋，眼看着暴风雪就要来了，于是大家便决定在这里暂住一晚。随后众人来到了屋内，大家仔细地检查了熊大的身体，发现并没有受伤，只是在手里紧紧地转着一个骨笛，并且熊大一直绝望地睁大眼睛也不说话。到了半夜时分，其他人都已经睡下，照顾熊大的真真无聊地把玩着那把骨笛，然后吹出了声音，而这个声音就是熊大一开始听到的声音。这时他感觉外面有动静，于是走出去查看，却并没有什么发现。转过天，大雪依然没有停，熊二和爱出去寻找救援，木屋里留下了真真和昏迷的熊大。这时真真隔着玻璃发现外面不远处站着一个人，由于雪太大看不清长相，真真以为是救援的人来了，赶忙就冲出去呼救，但对方却一动也不动。在真真走近后，发现这个家伙外形很古怪，意识到有危险，赶紧就往屋里跑，谁知这个家伙也追向了他。好在最后关头门关上了。此时外面响起了剧烈的敲门声，还伴随着熊二和爱的声音。真真疑惑地打开了门，发现除了同伴并没有什么怪人。由于雪太大，四人只好在木屋再睡一晚。到了半夜时分，诡异的一幕再次出现，昏迷的熊大竟然趴在熟睡的真真耳朵上低语。转过天一早，大家发现熊大不见了，同时外面留下了一串脚印，于是几人顺着脚印寻找，一路来到了吊桥前，发现熊大正在这里打坐，嘴里还吹着骨笛。熊二走过去询问发生了什么事，熊大说，我告诉过你，碰到我你就会死。话音未落，真真突然像着了魔一样掏出了尖刀捅死了熊二，然后又将爱给割了喉，最后他冲着熊大诡异一笑跳下了悬崖。画面一转，时间来到了2018年。胡子哥曾经是一名警察，然而几年前他的妻子儿子死于车祸后，胡子哥就变得意志消沉，最后辞去了工作，在小镇开了一家安保商店，整天是郁郁寡欢，每天都得靠抗抑郁的药。即使是如此，他每天还是被妻儿车祸的噩梦给惊醒，梦中有妻儿临死前的身影，还有一条摆着椅子的走廊，这代表什么意思呢？而邻居花姐的丈夫也是死于同一起车祸，因此花姐和女儿小花偶尔会来看望胡子哥，彼此疗伤。这天小花神秘兮兮地对胡子哥说，他知道有一种办法可以让人解脱，不被悲伤困扰，你很快就会得到这种办法。说完小花就飘然离去。这孩子胡说啥呢，怎么神经兮兮的，胡子哥也就没有在意。转过天，花姐焦急地找到了胡子哥，说小花失踪了。胡子哥来到了花姐的家中，发现小花卧室的墙上贴着一张桥梁教会的海报，卫生间的镜子上还写着躯壳人几个血字。而警察来了检查了一番，也没说出个所以然就离开了。胡子哥决定亲自调查此事，他来到了小花的学校寻找线索，先是找到了小花的同学黑妹。黑妹告诉胡子哥，几天前他们几个同学在铁道桥那里做了个游戏，传说半夜时分对着空玻璃瓶吹气，心中默念躯壳人三次，躯壳人就会出现。大家觉得有些搞笑，拿起瓶子毫无顾虑地吹了起来，谁知道刚吹完就刮起了一阵阴风，吓得大家拔腿就跑，后来小花就失踪了。黑妹这边正说着，忽然看到几个参加过招灵仪式的同学坐在校门口打坐，并且面无表情地看向了她。黑妹急忙就离开。随后胡子哥来到了铁桥查看情况，没想到在桥下看到了那几个玩游戏的同学的尸体，他们都是被吊死的，但其中并没有小花。胡子哥赶紧报了警，但警察认定他们是自杀，并没有过多的深究。
这时又传来了一个消息，黑妹被发现死在了家中。胡子哥和警察一起赶到，发现黑妹的手中拿着一把剪刀，整张脸都被剪刀捅成了马蜂窝。这诡异的死法同样被警察认为是自杀。胡子哥一看警察这么不靠谱，算了，还是我自己查吧。他猜测这一切都和那个招灵仪式有关，而这个招灵仪式又和教会脱不了干系。于是他按照海报上的地址来到了一座林间小屋，小屋里是阴暗潮湿，气氛异常的诡异，地上只有一只破烂发黑的小熊玩偶，桌上放着一堆录像带。随后在录像带里，胡子哥看到了一个怪异的老人在用人血创作一幅诡异的画，他觉得有点眼熟，一细想和海报上一模一样，再看屋子的墙壁上也画着这幅画。突然外面传来了声音，他急忙出去查看，发现一群邪教徒围着火堆在进行某种仪式，篝火是越穿越高，接着就突然消失。这诡异的场景让胡子哥看呆了，而这时那群邪教徒齐刷刷地看向了他，接着几百人朝着他冲了过来，就像丧尸一般。胡子哥是拔腿就跑，钻进了车里，邪教徒们疯狂地拍打着车前盖，好在车子发动着了，胡子哥顺利逃脱。胡子哥惊魂未定地回到了家中，刚准备抽根烟压压惊，却发现房间里有个人影朝他猛地扑了过来。胡子哥拼命地挣扎，拿起球棍想要反击，人影却消失了。他走到门口，发现林中小屋的那个小熊玩偶就摆在门口，看来这个邪教组织已经盯上了自己。胡子哥决定主动出击。接着胡子哥跟着一名邪教徒来到了一家医院，看到他走进一间病房后，和几个人一起对着床上的老人膜拜。为了查清楚老人的身份，胡子哥抓了个落单的教徒，从他的口中得知这就是当年的熊大。熊大当年被躯壳人附体，然后躯壳人通过他的身体传播思想，很多人接受了这个思想后就会觉得人间不值得，跟着躯壳人来到另一个世界。但现在熊大的身体不行了，躯壳人需要寻找新的寄生对象。为了验证教徒的话，胡子哥悄悄地潜入了档案室，找到了熊大的档案，结果发现里面居然有他的信息，不光有照片，还有他生活的各种事迹简报。胡子哥崩溃了，他回到了医院，想和教徒们当众对质，却在病房发现了失踪很久的小花。小花也告诉了他真相，原来胡子哥就是躯壳人选择的新宿主，躯壳人只能寄生在极度悲伤自责痛苦的人身上。而当年胡子哥因为和花姐偷情被撞破，妻子儿子一气之下开车离开，这才出了车祸，所以这些年胡子哥一直生活在痛苦中。而小花早就成了这个教会的骨干成员，是他导演策划了这一切，并暗中更换了胡子哥治疗抑郁的药，让他产生幻觉。就在这时，房间暗了下来，一个八条胳膊的怪物从熊大的身体里钻了出来，这就是躯壳人。他一步步地逼近胡子哥，然后掰开了他的嘴，钻进了胡子哥的身体。影片的最后，胡子哥走出了病房，目光冷峻地盯着众人，而外面的人都一个个地跪了下来，对着胡子哥顶礼膜拜。故事到此结束。两个多小时的片子看下来，涛哥承认自己没看太懂，豆瓣一查，好多人和涛哥有一样的感受。这里躯壳人有的说是密宗的一种传音大法，有的说是克苏鲁，谁知道呢？不过这里面有些桥段还是很不错的，恐怖氛围营造的还是挺足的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解说就到这里，我是小涛，一个爱看恐怖片的电影解说。如果你有什么想看而不敢看的恐怖电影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小涛，让小涛来给你解说一下。最后大家晚安哟。